哇，我觉得番茄鸡蛋应该能拿下任何一个中国味，盖到饭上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果，今天是家常菜系列。你们看到没有？后面贴了一倍的膏药，昨天晚上睡觉落枕了。我脖子抬不上去，也卷不下来。我们今天就端端正正吃个饭吧。今天做了三个菜，这是我昨天晚上就想好的：西红柿炒鸡蛋，放了番茄酱的，所以看起来红红的。还有一个鱼香肉丝，算不算标准的鱼香肉丝？还有一个是水煮肉片，这个里面我是放了一些粉的。哇，这一筷子都是鸡蛋。嗯。我做番茄炒蛋都会做成酸甜味，我特别喜欢吃酸甜味。先盖一个番茄鸡蛋，当，我觉得番茄鸡蛋应该能拿下任何一个中国味。嗯，我觉得这两个菜都可以不用吃了，我就吃番茄鸡蛋就能吃两碗饭。尝尝这个鱼香肉丝。鱼香肉丝也是酸甜口的，但是更酸一点，盖到饭上吃。嗯，我要喝茉莉奶绿，茉莉奶绿，茉莉奶绿，这个名字随即吓死一个川渝人。啊，鱼香肉丝里面放了笋和那个木耳炒的，还挂了厚厚的芡。米饭杀手一号，米饭杀手二号，果是水煮肉片，这里面我放了粗一点的红薯粉、宽粉，我觉得放里面肯定很好吃。太烫了，这刚煮出来就泼了油把它封住，就特别烫。啊，不过好好吃啊，这个。发现最近老有人私信问我，小果你找到工作了没有？本人不做回应。来点鱼香肉丝盖到饭上吧。每一粒米饭都裹满了酱汁，这碗饭总该能拿下你吧。哇，太幸福了。这个菜就什么都好，就太自由了。米饭杀手，当之无愧。再来半碗，这一碗就鱼香肉丝盖吧。放了一包宽粉，还挺多的。我觉得好像一般爱美食的人都挺会做饭的，就身边那种好吃嘴儿，一般做饭都很好吃。一吃到水煮肉片就想到我老师，因为我老师是成都人嘛，然后之前每次的那种师门聚会，大家都会选择川菜比较多，一选川菜就必点水煮肉片，我就狂捞里面的肉吃。老干净，老干净。我做的这个菜虽然一个人吃三个菜，但分量其实不是很大。你们看，
它就是一个小饽饽小碗，比我脸还干净。那好了，今天我们视频就拍到这儿啦。如果你也喜欢这一餐的话，记得一定要给我点点关注哦。你也是要好好吃饭，好好生活，我在你们。